总是以为你留了余味，缘不轻等谁，爱如此不可理会，途上请上去，即可封我仙姑，早日了结诸事。有人采撷的水，天涯太远，欠你一次永恒的雪。阿英有化神丹护体，被剑中混沌之力封住仙骨，灵丹也无碍。待两族退兵回去后，再慢慢与他解释吧。安因此生不过是神君命中劫难，神君唯恐避之不及，我却如笑话追逐着你，如此不值。神君保重，动手吧。还我一句愿，我只愿你最深深负我一句甘愿。元启，你要敢伤他，我跟你没完！住手！我只请仙姑一死，受不了这一切呀！古迹。阿姨。阿姨。阿金，哪边去了？大泽山弟子阿英，仙骨，风，生死不解。稀释旧容颜，稀释欲回首。不要！父亲，灵丹已碎。看杯战轮转，元启，收剑啊！元神剑，收啊！相伴，盼一生圆满，盼来世情长，盼花开，花谢在共生，与你手岁岁朝朝。望穿之下，一颗泪结羁绊。半烛朝暮更迭，四季轮转。华年如梦，风起尘埃，思念成爱。一梦淡，往事成蓦然。举一捧过往，轻灯幽暗，稀释旧容颜，稀释欲回首之间。看杯战轮转，看三生不还，看此路迢迢，心灵相伴。
余生圆满，盼来世情长。盼花开，花谢在宫上，与你手岁岁朝朝，与你手岁岁朝朝。孤雁也南飞，欢愉去离歌，狠狠刺入心扉。纵身以为你留了余味，便不请等谁。爱如此不可理会，途上的人多少擦肩的魂，谁又在这无人采撷的春？天涯太远，牵你一次永恒，但学不会遗忘那么余温。历历风烟，水中一针悲切，隐隐思念，汇聚的琴弦。漫漫岁月，你在身边的错觉，让我沉沦也甘愿。那是什么？那是真神之印。真神的封印要解开了。安琪，
参见主人。混沌之力，他是。 青石宫红绸，长雀，恭迎元启神君回宫。野鹤真神，帝卷真神之子，元启真神。拜见元启真神。 天降祥瑞，定是小凤君要回归了。小凤君终于回归了，我们有新凤凰了。小凤君终于回来了，太好了，终于回来了，太好了。好，回来了，回来了。虎皇玉，啊！凤凰归来，我明明还会收集到最后一份心愿。怎么回事？七彩霞光，这是晋升半神时才会有的神光。是梧桐岛，这绚丽的火凤图腾，分明就是火凤重生的征兆。火凤诞生了，小凤君一出生就是半神，又是未来的凤凰，这是何等的尊荣啊！凤影回归了，连凤影都能重生，阿英却再也回不来了。恭迎小凤君涅槃归来。
这是谁呀？这是谁呀？看着通身神力，竟是比华书帝君更高尚一筹码。觉得到底是谁呀？青石宫阿宇，梧桐岛凤欢，见过华书帝君与诸位仙君。是凤凰，是凤凰。拜见凤凰。诸位女君，请起吧。我一向随意，日后见了，不必行此重礼，一般礼便可。谢凤凰。华叔有一事要禀告凤凰。凤渊天帝与元启神君在1000年前就已命我为代天帝，掌四海之广。为遵谕令，日后不能以臣礼相待，还请凤凰海涵。但是按照天宫律令，凤凰见了天帝也该行礼才是。华书帝君虽是代天帝，但是天宫对他的礼制，均按天帝规格。你的意思是，我应当向华叔行礼？我不过是提醒凤凰，别忘了天宫的礼仪。那就多谢你的好意了。礼仪自然是不能乱的。不过华叔帝君，见凤凰而不拜，是你之意，还是孔雀王之意？凤凰此话何意？今日寿宴，孔雀王定会来吧？孔雀王见了凤凰，依礼也是要叩拜的。华书帝君身为孔雀王之女，届时难道站在一旁看着自己的父亲跪拜吗？方才华书帝君言，1000年前受命于代天帝。本皇在梧桐岛孤陋寡闻，尚不知天帝的谕令诏书可还在，可否拿给我看一眼？虽未颁下诏书，当年的谕令也是有史可循。凤凰这是在质疑天帝陛下吗？既拿不出诏书，便称不上这仙界之主。我凤族数10万年来均受百鸟朝拜。若你现在不再称我为皇，那我必当要给我凤族一个交代。要么你拿出谕令诏书，要么孔雀一族因你之故，不得再为百鸟之臣。你，华书帝君如今贵为代天帝，可以暂不为我梧桐岛之臣，但孔雀王和你的族人却难逃叛主之名。你我之事，为何要扯上父王和族人？我孔雀族人从无轻慢凤凰之意，你这是欲加之罪。看来你这是要彻底与孔雀族割席了。也好，若是日后成功登上天帝之位，便也就罢了。可若是没有，你又当何去何从？若不叛族，那他族人将因他背上叛主的骂名。要我说啊，干脆低头认个错，向凤凰参拜算了，何必呢？对呀，就是。帝君，要不您就跟凤凰道个歉吧，凤凰定不会追究的。帝君，大局为重。百鸟岛华书拜见凤凰。罢了，倒是扰了大家的雅兴了。左右行的不过只是虚礼，做做表面功夫而已。
如今你这不情不愿的样子，倒像是我在故意寻你的不是了。今日之事我不再追究，不过要提醒华叔帝君一句，愿你记住教训，时刻不要忘记自己的身份，莫要再来挑衅本皇。华叔谨记凤凰教诲，请起吧。缘起哥哥，参见神君。不必多礼，各位女君请起。谢神君。凤族上承神界，凤凰位比天地。先族见而不叩拜者，为天地而已。受天地御命而尊帝位者，如今天下为凤渊天帝而已。凤凰随性大度，不要拿天宫的繁文缛节说事，并不代表旁人可以随意轻慢。越是身居高位，越应该懂得遵循礼节，不是吗？华叔帝君，神君教诲的事，凤凰，看在神君的面子上，请恕我刚刚的鲁莽。今日之事不再追究，又何必搬出神君的面子？看来神君还有些话，不对，教诲要与华叔帝君说。失陪了。哎，这不是，就是哎，这一块走了，是怎么回事啊？青睐帝君嘛，怎么反倒跟着凤凰走了？是啊。哎，阿玉，我来吧。渴了吧？谢谢哥哥。不妨。神君不妨去别处歇脚。啊，别处好像也无处可去。我倒是看凤凰这里也不是很挤，不如一同小坐一下。好茶。莫要以为我找你借了件法宝就可以蹬鼻子上脸了。该说的我都已经说过了，不要再烦我。哎，傅爷，我其实是想跟你商讨一下一会儿寿宴的事情。参见神君。众仙免礼。神君，吉时快到了，凤凰那边，要不我遣个仙士去催一催？不必，他向来喜欢迷路，左右这不过是场宴请，等等他吧。禀神君，近日我观察天河星象，见神君命中红鸾星动，似有良缘出现。说起神君的红鸾心动，咱们昆仑表亲里正有几位适龄貌美的女君尚未婚配，神君正当盛年，不知可愿意纳几位妻妾入青池宫服侍神君？不必，仙尊盛情，本君心领了。神君这是不愿意娶妻呢，还是有了意中人？孔雀图腾就要显现了。
恭迎凤凰。诸位仙君免礼。什么情况？无事，只是来的时机刚好。天降异彩，看来神君的命中人正是凤凰。神君乘混沌之力而生，庇佑我下3界1000余年。华叔谨代表仙界，感谢神君恩德，恭祝神君与天同寿，福乐绵绵。客套话就免了。感谢帝君与各位仙尊对这次盛宴的操持。一会儿我还有贵客要来，请帝君与天宫诸位与我一同招待。神君客气了，既然是神君的贵客，华叔定当好生招待。华叔殿下想论尊卑，为何不找我来论？论资历，我乃半神，你不过是上君巅峰；论品阶，我乃凤凰，你混了1000年，不过混了个代天帝的名号；论地盘，青池宫是神君居处，可如今神君是我的，这青池宫也是我的。你是有何胆子在此处撒野？还不向本皇谢罪？这么喜欢青龙台，这青龙台可是你华叔徇私行恶的地方。1000年前没能在青龙台上斩杀我，如今想碰我妹妹，真当是觉得水凝社一族好欺负。原来真的是你，水凝寿阿耶！凭什么？这不公平！我现在就杀了你，为蓝风偿命！此前看在蓝风的面子上，我对你百般容忍，但此刻我不再是善心泛滥的阿叶，便不会容忍你胡作非为。华叔，不怕念其，只怕绝齿。若你再多般阻挠我与元气查案，我绝不会手软。不过我提醒你，到那个时候，你失去的就不只是天帝的位置。殿下今日来青池宫，不知为何事？小神君不在宫中。我不为神君而来，只是听闻神使被凤凰为难，被罚在青池宫禁足，特来探望。您打理青池宫千百年，从未出过岔子，神君怎会因这点小事就降罚神使？莫不是凤凰从中作梗？殿下想试探什么？不怕实话与殿下说，是我对凤凰不敬，被降罚实属自作自受。神君与凤凰何如琴瑟，神君对凤凰更是恩爱有加，任谁也从中挑唆不得的。红绸知道殿下对神君念念不忘，可感情这种事，红绸不想多说什么，只想劝一句：神君的心思没有半点在你身上。1000年前喜欢的是凤凰，1000年后还是凤凰。劝你还是早早收心，莫弄到最后颜面尽失。慢走不送。华叔告辞。红绸说，1000年前喜欢的是凤凰，1000年后喜欢的还是凤凰，简直一派胡言。
千年前袁启喜欢的难道不是水凝兽阿音吗？谁？竟敢在这偷听！我才没有偷听，我只是躲在这里静一静。是你们德行不好，背后说红绸姑姑坏话。一介卑微小兽，仗着神君偏袒，无法无天，竟敢冲撞本殿下！我现在就带你去青龙台，好好教教你尊卑有伦的道理。华叔殿下想论尊卑，为何不找我来论？论资历，我乃半神，你不过是上君巅峰；论品阶，我乃凤凰，你混了千年，不过混了个代天帝的名号；论地盘，青池宫是神君居处，可如今神君是我的，这青池宫也是我的。你是有何胆子在此处撒野？还不向本皇谢罪？这么喜欢青龙台，这青龙台可是你华叔徇私行恶的地方。千年前没能在青龙台上斩杀我，如今想碰我妹妹，真当是觉得水凝社一族好欺负。原来真的是你，水凝兽阿音！凭什么？这不公平！我现在就杀了你，为蓝风偿命！此前看在蓝风的面子上，我对你百般容忍，但此刻我不再是善心泛滥的阿音，便不会容忍你胡作非为。华叔，不怕念起，只怕绝齿。若你再多般阻挠我与元气查案，我绝不会手软。不过我提醒你，到那个时候，你失去的就不只是天帝的位置。凤凰，红绸向殿下谢罪。当初是我护主心切，屡屡违背小神君的意愿，阻断您与小神君的情缘，令小神君千年受苦，至今难以安顺。这实非我所愿。此前的事情就不必再说了。不，有些事殿下应该知道。小神君一直深爱着你，他那时为了护你，不惜在你身上打下魂印，让我伤不了你，动不得你。我只好趁他疗伤的时候，抽去了他的情丝。这些事情，小神君全然不知。一边是师门，一边是所爱。我明知小神君情深意重，却步步紧逼。贤竹贤善受东华嘱托，不能将真相告知小神君。如今又不是要取那阿音的性命，无非是要斩断对他的情丝，于他又有多大的伤害？是小神君一己私情重要，还是大泽山众生的命重要？其实情丝是我自愿被抽走的，正好，我们的缘就此了结。花间是手中线，望着你的眼，这三生在寻找着我是何君有寒夜彻夜孤悬，飘零你的脸，这三世再无往仇，旧梦又牵小神君深爱着陛下，却又不敢牵连大泽山，只好捏断了情丝，避开了你。
他那时所说的全部都是违心之言，他并非如我如他所说，觉得水凝寿一文不值。可萧神君即使被我抽去了青丝，却仍为你再次生了情。他想一生都守着你，甚至愿意为你放弃成神。但纵然阿英去回了神界，我怎有办法不回神界？这真神身份我不要也罢，只是我若连心爱之人都无法相守，我谈何立于神位之上，庇护苍生？那时您从幽冥界回来，命在旦夕，他一直在用自己的混沌之血为您续命。他怕您知晓后不肯用此法续命，也终究不是长久之计。后来，他终于问到了可以帮您重塑仙体的法子，便四处寻找那几样3界罕见的仙材，为您炼制着化身。又从华叔那儿求来了灵羽雀冠，所以小神君对华叔多有亏欠，才会给他玉印，尽力应他所求。他甚至还记上了自己一半的身。彻夜不睡，飘你的脸。正因为有这化神丹所在，小神君才笃定，以为用他的混沌之力可以封住你的仙骨灵丹，也伤不着你的分毫。可谁知阴差阳错。是谁说过话也永不相见？是谁说的此生永不相恋？我用伤害浇灌枯萎，纤尘染过桑田，种出爱的。从那以后，3界上下9州8荒，他四处在寻。是谁说的此生永不相恋？我用血泪抹去离别，只顾得遗憾，奔赴你的永远。是谁说过话也永不相见？是谁说的此生永不相恋？我用血泪抹去离别，只顾得遗憾，奔赴你的永远，永远。我今日说这些，只是想要殿下了解，自始至终，小神君从未想过要放弃阿音，放弃你。即便是大泽山遇难，他也一心想顾全你。他做了这么多，我却什么都不知道。本君1000年前在梧桐岛，曾问过你一个问题，方才替我解围的，可是殿下。你当时的回答是：区区小事，何足挂齿？那是华叔与神君相识伊始的缘分。好一个相识伊始的缘分。那我想问你，当日除了林峰之外，还有谁？这件事情都过去这么多年了，当时天色昏暗，当时尚未日落，何来天色昏暗？是你不记得了？还是那个人根本就不是你？我若不是我在梧桐岛知道当时是被凤羽相救，我一直以为那人是你。我没发现我竟已被你骗了长1000年，你满口谎言，让我以为我自己亏欠了你很多，不顾众人的反对把护山神器借给你，而你呢，你却把遮天伞融为了你自己的法器。遮天伞乃我大泽山护山神器。若是当时能有他护他一二，
当年华叔一心想借百鸟岛的危情，才会欺骗你，都是华叔错了。还请神君看在当年华叔借出百鸟岛圣武灵与雀关和蓝风的玄翅神物的份上。若非如此，就凭你那道施加在阿英身上的万一圣火，我会让你活。你现在还能活着，是出于蓝风的情面。你好自为之，滚！敖哥，你竟敢对本尊动手！先族未经通报，你撕裂我幽冥界结界而入，还敢这么招摇，你太没规矩了。算了，你滚吧。再有下次你是戴天帝，我也毫不留情。商量商量。华叔见过缘起神君，前几日我去青池宫，神君都不在，方才又去，长雀大人说您来了幽冥界，所以我是几位上尊前几日小叙，都道许久未见神君了，所以便托我来请神君到天宫一聚。那你带几句话给他们。本君喜静，不爱出青池宫，你们以后每年的觐见可以免了。正事那么繁重，叙旧也可以免了。神君，退下。神君，我与仙界诸尊皆感念神君当年仙妖大战庇佑仙界之恩，神君何必如此不近人情？华叔未危，请不动神君也便罢，可难道整个天宫相邀，神君也恍若未闻吗？我就是为了庇护仙界，亲手将阿银杀死在罗刹梯。这样的恩情，你们天宫不满意吗？说到底，神君还陷在对那个水凝兽的执念里。当年他勾结魔族害死蓝风这件事情，到现在都还没有查清楚。神君不为蓝风做主也便罢了，但那个水凝兽他死有余辜，神君不该对他……够了！阿银的死与蓝风的死有何关系？当日仙界是否理亏，虽然你缄口不言，但心里比谁都清楚。你若再敢诋毁阿银，我想代天地之职可以交给更能明辨是非之人。神君息怒，是我刚刚想到了蓝风，所以情绪一时激动，冲撞了神君，还请神君恕罪。本君千年前在梧桐岛，曾问过你一个问题，方才替我解围的，可是殿下？你当时的回答是：区区小事，何足挂齿。那是华叔与神君相识伊始的缘分。好一个相识伊始的缘分。那我想问你，当日除了林峰之外，还有谁？这件事情都过去这么多年了，当时天色昏暗，当时尚未日落，何来天色昏暗？是你不记得了，还是那个人根本就不是你？我若不是我在梧桐岛知道当时是被凤影相救，我一直以为那人是你，我没发现我竟已被你骗了长千年。你满口谎言，
让我以为我自己亏欠了你很多，不顾众人的反对，把护山神器借给你，而你呢，你却把遮天伞融为了你自己的法器。遮天伞乃我大泽山护山神器，若是当时能有他护他一二，当年华叔一心想借百鸟岛的危情，才会欺骗你，都是华叔错了。还请神君看在当年华叔借出百鸟岛圣物灵雨雀冠和蓝风的玄之神物的份上。若非如此，就凭你那道施加在阿英身上的万一圣火，我会让你活。你现在还能活着，是出于蓝风的请念，你好自为之。滚！敖哥，你竟敢对本尊动手！先族未经通报，你撕裂我幽冥界结界而入，还敢这么招摇，你太没规矩了。算了，你滚吧！再有下次你是代天帝，我也毫不留情。好嘞，看走啊！姐姐，能把竹蜻蜓还给我们吗？姐姐，这是这他。望春之下，一颗泪结羁绊。阿英，半株朝暮更迭，四季轮转。万年如梦，风起尘埃，思念成爱。笔墨浓淡，往事成漠然。举一捧过往情灯，既然神君已知道我是谁，那我便不再隐瞒。叹杯争轮转，叹三生不还，叹此路迢迢心无相伴，盼一生圆满。阿英，来世情长，盼花开，花谢在宫上，与你手，真的是你。梧桐岛凤仪，见过修阳楼主，多谢修阳楼主当年相救之恩。难怪我看见你就觉得熟悉，原来千年前凤隐的最后一分仙缘就是阿印。若不是修阳楼主
被我孕养萃取仙缘，也不会有如今的凤仪。阿英，没想到你现在成了凤凰了，太好了！你当真不与那家伙叙叙旧？楼主是知道的，这1000年来，我历劫的次数双手数都数不过来。这满天下都是我的故人，若当真是要叙旧，不知道要到何年马月了。如今我在梧桐岛做我的凤凰，逍遥自在，何必去找过去的晦气呢？阿英，你……我今日本就是来找你们叙叙旧的。啊，我下次再来。他真是性子一点都没变。我还以为高高在上的绅士大人，早已把无名小卒阿英忘得一干二净。我就是阿英。红绸来找凤隐的茶。是啊，陛下，这红绸在3界可是出了名的不好惹，我就怕小殿下受了委屈啊。以我对凤隐的了解，这3界之内能让他吃瘪的，除了缘起，没有别人。哎呀，陛下，话是这么说，那小殿下真要是受了委屈，您不也心疼吗？这3界捧高踩低的风气，我降世之前早有体会，也无甚稀奇。当初我作为水凝兽之时，你视我的命如草芥。如今我凤隐回归，你又眼巴巴的来替缘起求亲，这副变幻的嘴脸，当真是可笑。不是这样的，我讨厌阿英对他下手，全是因为他会给小神君带来劫难。所以呢，阿英的命就应该给神君的命让路吗？在你眼中，水凝兽的命就如此随手可抛？东华神君和师兄们费尽全力，两人都想保住，而你呢，自诩高贵，目空一切。你凭什么对阿姨的命进行审判？你凭什么判定谁生谁死？还不快去妖界把你们的凤凰给请回来！阿宇，你过来。红绸姑姑，你还知道叫我一声姑姑啊？这些日子在梧桐岛乐不思蜀的，你都快忘了自己的身份了吧？小神君提出要入赘梧桐岛的时候，你怎么不劝着点儿？姐夫要嫁给姐姐，这是好事啊，我干嘛要阻止？姐姐说过，梧桐岛可没那么多陈腔滥调，所以只要姐夫开心，我便没意见。放肆！几日没见，竟这般胡说八道，还不跟我回清池宫面壁思过？神使好大的威风！如今这手都伸到我梧桐岛上来。阿宇归属我清池宫，我作为长宫调教他有什么不对？我认了阿宇做我妹妹，在这梧桐岛，她也算是有名有分。再说，清池宫已被缘起作为聘礼赠予了我，我也算是清池宫真正的主人。神使作为长宫，也应是听我来调遣。我是受颐和真神的旨意，特地到仙界来照顾小神君的。除了颐和真神和小神君，谁敢使唤我？小神君是我一手带大的，别说是阿宇，如今就算是你，
既然与小神君成了亲，我也一样管得了。那神是想要如何管你？是想像曾经对阿英那般，将他丢进无尽崖的飓风中自生自灭，又或是再抽一次你家神君的情丝呢？你怎么会知道这些事情？都曾经历过，又怎会不知道你的手段？都曾经历过。你难道……水灵兽是生命的，但我们不低贱。不可能，绝不可能。当初我仙渊四散，一分仙渊落入水灵兽的体内，是以沉寂的水灵兽得以苏醒。已经是阿烟。我还以为高高在上的神使大人，早已把无名小卒阿英忘得一干二净。我就是阿英。红绸来找凤隐的茶。是啊，陛下，这红绸在三界可是出了名的不好惹，我就怕小殿下受了委屈啊。以我对凤隐的了解，这3界之内能让他吃瘪的，除了缘起，没有别人。哎呀，陛下，话是这么说，那小殿下真要是受了委屈，您不也心疼吗？这3界捧高踩低的风气，我降世之前早有体会，也无甚稀奇。当初我作为水灵兽之时，你视我的命如草芥。如今我凤隐回归，你又眼巴巴的来替缘起求亲，这副变幻的嘴脸，当真是可笑。不是这样的，我讨厌阿英对他下手，全是因为他会给小神君带来劫难。所以呢，阿英的命就应该给神君的命让路吗？在你眼中，水灵兽的命就如此随手可抛？东华神君和师兄们费尽全力，两人都想保住，而你呢，自诩高贵，目空一切。你凭什么对阿姨的命进行审判？你凭什么判定谁生谁死？你自以为自己看清了一切，可曾料到今日的局面，到底是一叶障目。自以为是吧？我原以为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小神君好，却不料竟是我妄作主张。正好，天帝陛下也在。凤隐想问天帝陛下，青池宫神使蓄意谋害历劫火凤，该当如何处置？神界本就不可徇私干预3界之事，更何况是屠害3界生灵。你此番阳凤因为迫害凤凰，若让颐和真神知道，定会将你逐出神族。逐出神族，你该庆幸，凤隐此番有惊无险。若他肯原谅，或可免除惩处。红绸一生只跪拜过颐和神君、缘起神君，自认为无愧于神界，却终究不过是自以为是，断且狭隘，
红绸不怕被逐出神族，因为红绸一生都是以小神君的福祉为重。但红绸今日方知大错特错，再次向凤凰一拜，不妄求凤凰原谅，我愿付出一切代价，任凭凤凰惩处。罢了，无论你是真情或是假意，你至少帮缘起带大了阿宇。若日后你再将你所谓的尊卑规矩搬弄到我的面前，欺负到阿宇头上，我定会让你知道，仗势欺人一点也不难。小神君，我原本以为你是关心泽乱，才会对阿英有成见，但我没想到你是真的想对阿英下手。我一时糊涂，犯下大错，令小神君失望了。我对不住凤凰，也愧对颐和真神和神君对我的信任。旁的事情我尚能宽恕一二，但你对阿英出手，绝无原谅的可能。你最对不起的人并不是我，是阿英。长雀，带红绸回青池宫，等待凤凰发落。若凤凰到最后都不肯原谅你，自去神界，销毁神职。小神君，小神君！小神君，这到底是出了何事？凤族为何这般没有规矩？姑姑，你为何在这儿？我是为了小神君的终身大事着想，特意来找到凤隐。你跟凤隐说了什么？这3界啊，总有好事者乱传你的谣言，我怕凤隐误会你跟阿英过去的关系，特来澄清，告诉他你对那水凝兽除了怜悯，半点情愫也没有。姑姑，我之前说过没有？我感情的事情你不要再插手了，你为何就是不听呢？小神君，我只是一心为神君好呀。我看姑姑还是在青石宫太闲了些。正好，最近东海山魈肆虐，我看姑姑不如去趟东海，把山魈之乱给平定了。有了这些正事，姑姑也就不会有那么多闲心了。我不知道青衣跟殿下说了多少，但小神君秉性纯良，从不妄生杀念。那水凝兽毕竟是死于他剑下的同门，小神君一时心软，才会难以接受这个现实，才会对此颇有顾念。这么说来，神君对这水凝兽，并不像外界传言那般维护。外界都是以讹传讹。整个3界还有谁比我更了解小神君？那阿英毕竟与魔族不清不白，又是害死大泽山满门的罪人。小神君坚持找他回来，其实也是想查清当年的真相。苦等千年，是为公案。自然，小神君毕竟也是意志坚定的真神。那阿英再会使手段，神君也从未把他放在过眼里。当初可是神君亲手斩断了对方的情念，我敢保证，神君对他没有情，
只有恨。云错不繁星同尽之。变身！你们快跑！不要连累你们！什么叫连累？只救元喜，也是我们的心愿。区区雷劫而已，小哥不是没领教过，我们死不了，你也不准死。心跳最高，人在万道上，天澎湃一下，是我心说，对你曾牵挂。凤隐，缘起是本尊唯一的骨血，本尊若能救他，又岂会等到今日？你尚未进神，到不了神界。我吻你怀下，愿尽几次身家，来伤透你。我以为这囚禁你7万年的煞域，你应该避之不及才是，竟回来看我。怎么？难道你离开后才发现十分想念老朋友，想回来与我作伴？魔神，还记得我们曾经打过赌？你说天命不可违，无人能阻挡你重出九渊，统一3界。可最后你失败了。你还说缘起无法辟邪改命，可当他1000年前用神元救凤影时，就早已铺垫好了传奇。这2个赌，你都输了。没想到，你内丹重聚之后，不仅神力恢复了，就连翅膀也硬了，特地跑来嘲弄本尊。魔神会错意了。我这次来，是希望你能支付你的赌注。你想要什么？救缘起。你难道忘记是谁用神力重新将本尊封印在这儿？混沌之神乃本尊克星，我杀他都还来不及，又岂会救他？我知道，你将一切选择都归为命数，认为魔天生就应该与万灵对立，为天地所不容。但是你忘了，魔也是祖神用混沌之力创造的。既然众生平等，那魔理应与万物平等。你将一切的选择都归说为天命，可事实证明天命是可以改的。火凤历来是一灭方有一生，但凤师用自己的牺牲，为火凤一族换来了命数的改变。而凤隐的命数，本是与爱人永不相见，但他死后，仍旧附身为阿阴与缘起相伴。缘起现在虽然身陷劫难，但只要魔神宁肯伸出援手，他终将能够回来。到时也可以再次证明，天命并非不可改，一切都是选择。就算缘起天命可改，与我何异？
颐和真神，如今也在等您松口。凤凰，小神君已经不在了，而我跟红绸也要即刻返回神界。您要保重好身体，节哀。你们要走了，缘起缘灭，终有一散。小神君毕生守护的下三界，就托付给您了。缘起，缘灭，他用尽全力想护住的下三界，我会替他守住。免礼。谢陛下。启禀陛下，因仙妖幽冥三界100年来逐渐交好，36洞府的仙君联名请愿，希望在罗刹地设置驿站，方便三界贸易往来。好。禀陛下，妖界使者献上灵宝万件。祝贺您今日即位。妖族使者不辞辛苦远道而来，好生招待，切莫怠慢。谨遵谕令。当年阿姨一心羡慕神生漫长，却不知永世所爱的漫长一生，才是世间最残酷的刑罚。陛下，幽冥界使者邀您去紫月山，还自称是您的故友。故友？他说他叫修言。内丹重聚，恢复了半神之力。幽冥王这7万年的努力没有白费。为何约我来此？因为这世上唯一能救缘起的人，在这里。我的老朋友，你为何不借此机会逆天改命，重获自由呢？我生来便是魔神，与三界对立，祖神定我为恶。若天命当真可改，那我又何妨一试呢？世间万物相生相克，缘起神元尽散，现在唯有魔神本源，才能帮他重塑神格。待他神格重塑后，颐和真神才能用混沌之力为他续上生机。我说为何颐和真神不肯救他？原来只有冥起可以救他。魔神真的愿意救缘起。老朋友。你与缘起虽花叶不相见，但阴阳可共生。
萧炎说的转机，本尊突然也有了兴趣，试试又何妨？你曾经有一世在人间历劫，神元尽散，本应灰飞烟灭，但缘起为你渡了一分神元，助你涅槃重生。但是没有想到的是，那一分神元也可以救他自己。我寻遍了九州八荒，都不曾寻到，不曾想你也知道咱们的身边。幻念如梦，风起尘埃，思念尘埃。笔墨浓淡，往事只了然，却已碰过往情灯幽暗。昔时旧容颜，昔时余回首之前。看杯盏轮转，叹三生不还，叹此路迢迢心与相伴。此一生圆满，盼来世情长，盼花开，花谢在宫上，与你手岁岁。元气，朝朝。阿英不用担心，这是缘起的混沌本源，需要回到元神池休养。那得要多久才能回来？世间万物的生灭，不过机缘二字而已。镇魂塔之中有一丝缘起的混沌之力，如缘起复生，镇魂塔便会有反应。混沌之神似万物而生，若能将镇魂塔之中的混沌之力带去吸取万物的灵气，便可加速缘起的重生。只要有一丝机遇，只要有打回来的可能，我做万事又有何妨？原来这就是妖姐，我刚……能不能小点声？别怪我没提醒你啊。我们仙妖两界关系向来不好，你的治愈灵力又那么稀有，小心一只妖跑出来，挖了你的内丹，吞了你，听到没有？你就跟我走吧。哎呀，走走走，前2天才去过，就在那边，挺近的。哦，前面那儿是吧？对，走，那儿有好多好东西呢。是吗？哎，你听说了吗？隔壁兔子窝竟招来一只小仙君做赘婿，那模样可真是俊俏。据说这小仙君呀，本是只玉兔，觉得天宫无聊，下凡游历，以为兔子窝有趣，才决定入赘的。时隔数千年，仙妖终于破除了隔阂，我们又可以在一起修行了。是啊，咱们以后可以一起切磋修为，把酒言欢了。
如今仙妖并弃前嫌，友好往来。现阻拦妖界，无需再用画心笔遮掩真身了。这是仙妖两族的和睦之气，多想你快些回来看看，看看如今的太平盛世。来瞧看一看啊，便宜卖了！老板，我来一个。慢点吃。人间沧海桑田，瞬息万变。因我从前走过的街市，早已了无痕迹。但是那些我们喜欢的事物，竟一代又一代的流传着。姑娘，来看看糕点吧。我跟人间的大厨学了绿豆糕的新做法，我盼着你回来，做第一个品尝者。这个好漂亮啊！许愿啊！哥，你终于回来了！可回来了！这是团圆之喜的灵气，我何时才能感受到这份欢喜？何时才能不这么孤单？浮尘儿，难得今天喜气，要不你就把酒给大家分一分吧？啊，哎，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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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我抢来的。浮尘呀浮尘，千年不见，你可真是嗜酒如命啊！哎，要不我把这酒给大家分了吧？阿宇，来。袁神剑，你回来啦！那袁启哥哥是不是也回来了？至于缘起嘛，哎呀，我酒都给你了，你还卖关子？就不告诉你。哎，你小子有钱！就给我！
望穿之下一颗泪结羁绊，绊住朝暮更迭，四季轮转。幻念如梦，风起尘埃，思念尘埃。笔墨浓淡，往事成漠然。举一捧过往，轻灯幽暗。稀释旧容颜，稀释余回首之前。看杯盏轮转，叹三生不还，叹此路迢迢心与相伴，盼一生圆满。